刚才在那边买的49块的钱的鱼，准备放生，为妈妈放生了这个运河里，准备去超度，为我妈妈超度，希望更多人去多多放生，做善事，为死去的人，或是生病的人，或是你想增福的人，去增加福报。还有就是那些作恶的人，那些杀生的人，希望他们可以节制，这样是会折损他们的福报的，这是真的。我妈就是吃鸡心，是的，我当时觉得也无所谓，没想到业力对于那些身体弱的人，业力那么大。原来有这个预感了，知道老人他就是吃这些东西，不好，就是说会损他的业力，没想到是这么厉害。真的，这个因果要是来了时候，这个他不会等你，也不会让你有任何喘息机会，也不会让你就是说侥幸的心理，真是这样的。其实我是信佛的，我们家已经不出，就是说我已经限制我，就是已经我妈已经这90%的不吃肉了，就是主食是素了。但是他有一个机会，再碰一个恶人，暗算的话，你就真的就是原来那冤亲债主也跟着这恶人帮忙，真的会击垮一个人。我多做点善德吧。我妈妈因为在这个无神论的国家，她很多都不知道，很多犯了错误都不知道，这是最大的问题。到业力又得个人承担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，我想就是说推广一下，让更多人去，就是也不能是说就是全部接触佛教那些东西和一些就是传统的东西，但是很多东西它是说的是对的，你去升华升级的去解释去学那些佛教东西，它是对的，它就是哲学。我现在要放生了，要放生，我看看以后还能再弄点鱼再放吧。你要放生鸡了，它是一种家畜养来就是吃的，但是你杀它生，它就是要报复呀。它没有就是说它生存的环境啊，那只能放成鱼了。